哎，小刘，你们早上来这么早？啊，他早上睡不着，多早的钱催我上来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新年新。哎，光头强，那我把假发摘掉。我这哥姐，都怪你，网友都以为我没头发。我有头发，我叫康中全。关东全。你给我读，康中全。关东全。哎，你来，你坐这儿。这个我去拿。这要试试啊！我给布，给布，给布啊！好，谢谢。飞脸，他没把嘴。今天过生日，我给你买了个裙子，我看你身材挺好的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？喜欢，谢谢啊！不用解释一下。好，我走。真的挺不错的。没有。咦，半夜子还要过来买东西？干什么的？他说的多的，是不是这个？家里才买红的。他这个二七还是过生日？哦，嘿。好，爷爷，我们走了啊。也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就不在了，是不是？因为他看到你爸爸妈妈在外地，你一个人在家里很辛苦，所以因为你给这个红包的时候，我就想到我公公，他之前也是身体不好，然后有一次过生日他也给我一个红包，他怕我不熟，他儿子叫我儿子给我的，所以我挺感动的。我不哭了，今天过生日我不哭了，别哭了，我不哭了。不要因为我害的，你看，不要哭了 ，happy， 走吧，走。姐夫，你别哭了。一会儿我要换上大衣。让他搬进来。这是他的房间。他的房间。嗯。光线还是要。光线。下了雪了。是的。哎，菲菲。哎。那我在家都不用干活了，你过来就给你帮忙干活。这叫刘家妈妈，她好心。他好心疼他不用他干，我们家住过耶。
说他感谢我和你，及我们给他带过来，通过他找到了好婆婆和老公。没关系，妹妹。我刚开始没有妈妈的时候挺怕的，我给老鬼他说，以后小刘的妈妈、小刘的爸爸一定给他带好，这个是好人。等他做完了孩子，我给他教做饭。做饭小刘的妈妈吃，整天干。孝顺父母啊，妈妈带孩子自行，对，妈妈带娃娃，你炒菜，我自己炒菜。我感觉你姐姐聪明一点，真的，她学中文好快呀、啊。也是有我给她教，给她翻译。你还记不记得我第一次上来的时候？嗯、你叫豆豆是嘟嘟。你又开始了，老李。洗一下都会说了。哎，赖武，不要动冷水。这个没事。小刘哭了。不要。哭了。弟弟，哎，这么多菜我都给你洗好了。哇，是我亲家母好，居然都比不了我亲家母，又漂亮又灵气。这帽子戴的有点高呀。哎，没有。真的。都说你笑出来好看，像广福马伊琍。豆豆，你回来了。弟弟阿姨生日快乐，妈妈生日快乐。好、哦，谢谢。豆豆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哇，又买的玩具。对。嗯。拿出来。看那个大恐龙，帅不帅？帅。来，拿来。还有泰利，我们吃了。对的，拿上来吧。贝尔，你俩一起玩吧。好、啊。为什么都是你的？豆豆，你别着急啊，贝尔独自玩，一会儿还得找你叫他玩。你在洗什么东西？我看一下。这是假牙。哦，你的假牙、啊。我看一下你的假牙。掉了。哎呀、哦，你的牙齿好白呀，菲儿！不要过来，别咬我，不要咬我，不要咬我，我害怕，害怕，害怕，害怕。你买什么？我不要。阿姨给谁？我不要。那我不要，阿姨。不要。我也不知道你买啥呀，哎呀，我就不爱买。哎呀，你多大？我多大？我不要。干嘛？你去进去上厕所。嗯，坐进门。你买了多大金水呀？你三十八万搞你娘的大。没功夫，我叫你把弄了那些，把年轻人都走了。找到吧，等阿姨等一下给阿姨唱生日歌来吃啊。啊好，有你们陪我过生日，我好开心。这个是我爸爸，这个是我大姑，这个是我妈妈，这个是我姐，我姐姐，还有啊，我亲家母，还有我小的哈老弟，我的姑姑。今天我好开心。来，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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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希望你以后天天都这么开心。哎，姑姑，过来吃饭。哎，我等一下跟光头强去小孩那桌坐。我让你。哎，老李不好使，你坐这儿来。哎，不不不不不。我让你。哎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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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干杯。豆豆，我奶。啊，你也来了，来干杯来。嗯。干杯。赶紧多吃点饭啊！谁先吃，等一下给谁先切蛋糕啊！还有啊，让你玩呢。菲，谁过生日啊？你妈妈生日。蛋糕来了！哇！这里还有一个，哎，大西马。哎，你们小杰是什么时候拍的？这个。啊！怎么还有这样的表情？他不大。那你啊，你那表情在哪儿弄的？我跟你说，有一次我买了手机之后啊，菲利拿我手机自拍，这是他自己的自拍照。我不过来。菲利今天这个表情很无奈。就差六根蜡烛吧，寓意六六大顺。Woo!
就长寿，坏事一拿，富贵荣华，蛋糕上头，好运当头，二十岁蛋糕入嘴，越来越肥。啊哎，你这是什么造型啊？我做一个造型。我先走了。